关注大众卫生话题，倡导健康生活方式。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吉林卫生》。我们的公众微信平台正在开通，您在收看节目的同时呢，可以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添加我们的公众微信账号“吉林卫生”。您也可以用微信直接搜索“吉林卫生”，添加我们。同时呢，还可以拨打我们的24小时新闻热线043188501234，把您最关心的问题告诉我们，我们会在最短的时间内给您做出最专业的回答。那首先还是来看一下本期节目都给您准备了哪些内容。咳嗽是一种呼吸道常见症状，由于气管、支气管黏膜或胸膜受炎症、异物、物理或化学性刺激而引起。虽然咳嗽具有清除呼吸道异物和分泌物的保护性作用，但如果咳嗽不停，由急性转为慢性，就会给患者带来更大的痛苦。敬请关注本期吉林卫生小咳嗽大隐患。10个习惯让心脏更健康。上，1. 拥抱，与爱人相依偎能够使自身释放一种有助于降低血压、释放压力的激素促产素。2. 大笑。3. 食用巧克力，可可豆中富含有抗氧化物质，可以增强免疫系统功能。4. 养宠物，这可能是因为养宠物的人比不养宠物的人锻炼的时间更多一些。5. 每周吃1天素，少吃肉是保护心脏的重要措施之一。今天节目导视当中呢提到了咳嗽，所以今天的内容肯定是和气管、呼吸道相关了。所以我们也是请到了呼吸内科的权威专家来为大家答疑解惑。咱们这气管炎呢，其实分为2种，一种呢就是那种急性的，一种是慢性的。要说急性的气管支气管炎呢，就是在数天之内发病，也就是说开始这个人没有什么毛病，在数天之内就开始咳嗽、发热、咳痰，有的时候是白痰，有的时候浓痰，咳嗽剧烈的呢，有人还会出现这个胸痛，查血象呢白细胞总数高。这个我们说的急性和慢性是拿时间界定的，急性的就是数天，如果是慢性的呢，咱们有就是确切的诊断标准，就是连续发作2年，每年发作持续3个月，也就是我们简单的一下说呢，就是2年3个月，符合这个标准，咱们就说它是慢性的。而慢性气管炎呢，也是这个表现，咳嗽、咳痰，有的人呢喘息，有人不伴喘息，但是呢，这个时间是非常主要的，也就是我们说的2年3个月。其实支气管炎的症状呢还是比较好分辨的，典型症状就是咳嗽明显、咳痰和气喘。急性支气管炎还可以出现低热、畏寒、周身乏力等症状。所以如果您出现了这些症状，千万别忽视，尽早到医院检查，避免延误治疗。这个支气管炎发病原因呢，最主要的就排第一的是细菌感染。细菌感染是这个最主要原因。除了这个生物学因素之外呢，咱还有一个气候原因，还有环境原因，这些呢都是它的原因。但是呢，对于东北来说呢，尤其气候变化比较剧烈，比如说咱们有的时候。咱们不是说这个季节之间的变化，就说这一天的变化，有的时候就挺多的。比如说像现在这个气温，一天变动大概得有10度以上，所以这种剧烈的这个气温的变化呢，就导致自己就是人的本身的这个抵抗力呢就比较低，细菌呢、病毒啊，还有那些个有害的粉尘再一侵入，就容易导致这个气管支气管炎。但是现在在咱们来看呢，还是慢性比较多。慢性什么时候好发呢？就是在换季的时候，特别是从这个秋天到冬天的时候，这个季节，因为气候变化比较剧烈，从温暖到寒冷发病比较多。就这急性的呢，只要气候一变化，这个病毒啊、细菌呢乘虚而入，这个时候呢就容易得急性气管支气管炎。很多疾病的发生，归根结底都是因为身体的防御系统不够强大。人体一旦免疫力低下，就极容易招致细菌、病毒、真菌等感染。因此，免疫力低下也是患病最直接的原因。这个气管支气管炎谁容易得呢？一个是老的，一个是小的。
小孩儿他那个呼吸道发育的不是特别完全，对外边抵御能力不行，比较差。老的呢，由于老化嘛，人在这个生命过程当中是逐渐老化衰老的，这个时候呢，他的局部的抵抗力就比较低，所以一个老一个小应该特别注意。那对于老的和小的呢，要像我们这医生呢，就给大伙儿提示一下呢，就是在这种换季的时候，气候动荡比较大的时候呢，少到人员聚集的地方去，比如说大型的游乐场，小孩容易去的地方，那还有一些个人特别密集，尤其是这个周围的，就是这个密集的环境不是特别好，有人在环境当中又抽烟，有的人那什么样的人都有，所以这个地方要少去。第二个呢，一定要自我保护好自己的呼吸道，如果非出去不可，你像这个小的和这个老的，多那个什么把口罩戴一戴，有别的人咳嗽打喷嚏，远离这些个人，这是我们呢自己的保护。再有一个呢，咱可以通过外界的一些个服用一些个东西来保护，比如像中药的什么金银花啊，这些个百合呀，这个泡成水喝，对呼吸道呢也有防御作用。很多数据显示，如果患者患上了支气管炎之后没有得到合理的治疗，有可能会引起肺部或呼吸道疾病的发生，比如肺炎、阻塞性肺气肿等。急性的气管支气管炎，咱们是一把一利索的事儿，就说好了之后就完事儿了，下次再得那是第二次的事儿。慢性气管支气管炎不是，因为这慢性气管支气管炎呢是一个慢性疾病，是反复发作的疾病，它的病史能从数年开始，到十几年，有的甚至是几十年。那这种慢性的炎症呢，特别容易引起咱们的气道和咱们的这个大中小这个3个口径的气道，这些个气道的一些个纤维化。纤维化其实照理说呢，就是说炎症的一个修复，修复完了之后，我们就管它叫做瘢痕组织。现在有大的数据表明，这个瘢痕组织上边继发恶变，就是我们说的这个支气管肺癌的比率明显高于没有这些个基础病的人。现在有大的流行病学的一个调查，起码得2倍以上，就是有这个慢性气管支气管炎的人的这个基础和没有慢性气管支气管炎的这个基础的人，咱们对比一下得肿瘤的几率，有的能是没有的大概得2倍以上。所以说呢，慢性这个气管支气管炎呢，除了这个可以向不好的方面发展之外呢，它还可以慢慢进展成为肺气肿，还可以慢慢进展成为慢性肺源性心脏病。那再往下说，那就说到这个头了，就是说呼衰和心衰就非常危险了。为了我们的健康，我们真的不能再忽视支气管炎这种疾病了。可能您觉得这种疾病很常见，其实也不会有什么大问题。但是如果您不去重视它的治疗，可能就会导致更严重的疾病发生。我觉得呢，一个是这个呢，不管天多冷，一定要透气。也就是说呢，一天你就说透一段时间气，不是说天冷了咱们不能总开着窗户吧，透一段时间气。再有一个呢，这个空气湿化非常重要。现在咱们冬天的时候，这空气的相对湿度就20%到30%。有点太干了，这个太干呢，咱们呼吸道的这个，咱们通过每一次的呼吸都会丢失大量的水分，所以说呢，第二个呢，建议呢把这个环境给它湿化一下，咱们有卖的那种加湿器，那湿化一下。除了这个之外呢，还可以自己一定要多喝水。一定要多喝水，多喝水呢补充体内的这个水分，还有一个呢，补充我们呼吸道丢失的水分，这咱们的这个室内的这个小环境。再有的人呢，就是在家里有时候，比如说总得做个饭呢，或者是打扫卫生啊，这些个，就打扫卫生一定不要让灰扬起来，一定要湿一些。就是不能让灰扬起来。做饭的时候一定要我们说的，现在电器非常重要的就是排烟罩。一定要注意炒菜的时候，尤其那个油烟非常有害，尤其炒菜的时候那个油烟冒青烟了。有的时候说的这个油要烧到几成热，要烧到8成热、9成热，甚至是10成热。这个时候呢，油确实是开了，我们都能看见那个开了，但一看上面有青烟，这种青烟对呼吸道就是危害性特别的大。所以这个呢要注意，一定要注意开排烟罩，不能省着这，因为那个为了省点钱。完了之后呢，让这些烟呢自己吸进去，那是非常有害的。希望专家的建议呢能够对大家有所帮助，日常生活中做好预防工作，对您和您的家人都是有益无害的。
好了，观众朋友们，本期节目就到这儿了。您的健康有我们的牵挂，我们的24小时新闻热线043188501234随时为您服务。咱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